五一国际劳动节，世界各地都出现暴力程度不一的劳工大抗争。在法国各地有250场集会，其中巴黎的劳动大众最激进，成千上万人涌入街头，丢掷10块汽油弹表达诉求。对退休年龄从62岁调高到65岁大感不满的法国蓝领阶层，把矛头指向成功连任的总统马克宏。示威群众捣毁银行、保险业者的门窗，大型连锁素食业者的店面也难逃一劫，被民众喷漆写上反资本主义。当局派出5000名重装警力，部署高压水枪和装甲车，动用催泪瓦斯捍卫巴黎街道。劳工反击手段却越来越激烈，四处在马路上放火袭警，至少29人遭到逮捕。Ich respektiere jeden Pazifismus, ich respektiere jede Haltung, aber es muss einem Bürger der Ukraine zynisch vorkommen, wenn ihm gesagt wird, er solle sich gegen die Putinsche Aggression ohne Waffen verteidigen. Das ist aus der Zeit gefallen. 德国则是难得度过一个相较以往和平的劳动节，没有瓶瓶罐罐乱飞，但是总理出席工会演说时却被愤怒的民众呛瞎，因为消资政策逆转，决定运送重型武器支援乌克兰，引发和平人士强烈不满。现场民众挥舞标语，痛骂消资是战争贩子，不是我们的总理。但是入夜后，柏林则是不平静，意犹未尽的示威群众拒绝警方的柔性驱散，结果双边爆发冲突，至少11人被拘捕。俄罗斯共产党也发起和平集会，除了怀念旧苏联时代的荣光，还把俄乌战争扭曲为西方国家对俄罗斯宣战。